昆顶的台湾节因为有确诊者去参加，煞尾活动临时化停，嘛因为有真侪大学生在场，高雄屏东着5间大学随改做是线顶教学，其中高雄科技大学是4月7日公布，初10进前呢全校改做是线顶教学。另外，基修大学也要求有参加台湾节老师甲学生，拢爱自主健康管理，暂且卖来学校。初6因为校庆报晓一天，高雄科技大学校园冷冷清清拢无人。不过学校早起宣布，初7到初10全校改线顶上课，是因为进前昆顶台湾节有确诊者参加。高雄科技大学虽无人确诊，学校先采取预防措施。台湾季伫垦丁举行那屏东4间大学佮含阮高雄科技大学因为阮的距离较近距离比较近学生参与也难免所以我们希望讲透过这个预防性的措施采取这个线上授课的方式那减少师生染疫的风险。唔那该线顶上课，教职人员分流上班，门口嘛公告暂停校外人士入去运动，学生早起拢收到通知。因为由于北部学生也会回来南部上课，这样南部也有疫情，想说改这样也比较好。另外，宜修大学是决定有去参加台湾节的老师甲学生，拢爱自主健康管理到初10。这段时间线顶上课，其实因为台湾节活动有人确诊，疫情紧张，屏东已经有4间大学临时改线顶到学到初10。高屏的大学拢无希望，连假了后疫情阁翻头。记者邓亚文、赖维做高雄报道。